茅台1935为您报时。各位观众，晚上好。晚上好。今天是9月22号，星期五，农历8月初8。欢迎收看新闻联播节目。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有：在第六个中国农民丰收节到来之际，习近平向全国广大农民和工作在三农战线上的同志们致以节日祝贺和诚挚问候，强调锚定建